其实像它两边其实都是就里面很多的结块僵硬的哦，所以在处理过程中感受就比较强烈哦。但是这样的状况，我们就是好好的建议，就好好认真的处理它。那些结块越处理会越开。有啦，整个全身有比较松，比较松哦。对，蛮多的。那这段可不可以帮我们分享一下处理前、处理中、处理后的感觉？处理前就是因为比较少在做这种就第一次体验啊，对，其实还蛮期待的。然后处理的过程就真的是蛮痛的，然后处理完就有一个整个松开的身体松开的感觉。那制作人，如果你的周边的朋友相关的不舒服、相关的问题，你会推荐他来过金？当然会啊，当然会嘛，因为不舒服很久了，这样子我们推荐他。那个师傅真的太专业了，真的太专业。